哦，您是台湾人？是是是是是。哎，咋？你要到胡志明市？对对对，胡志明大使馆。对，大使馆，那、okay. 那也不少钱吧？我看。哎呀，愁死我了！我这没有，这边没有中国人啊。有吧，很多呀，昨天我遇到的。嗯。嗯，咋钱啊？能不能他的那个 passport loose，然后他因为他 get drunk， 然后他要去。passport loose， you go to the government of the 这里。对啊，他说要去塞港哎。塞港大使馆 China Embassy。啊啊啊！嗯，但要给他钱，他那个。哦、对，他没有钱的。去啊travel 哈，对，他来 travel。 你来几天啊？我来一个星期了，差不多一个星期啊。对对对，一个星期，然后昨天没有钱。然后你要去大使馆办护照吗？对啊，办护照他们要他联系家里人，联系派出所、我们当地派出所就去我家、我不知道号码这个。哦，要吗？啊、10万。不是，他要去塞港哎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越南Charlie，我们要出去玩了。因为我太想要吃螃蟹了，所以呢，我们决定去头顿这个地方。那这个地方是个海滩哦，然后它离胡志明市大概有2到3个小时的车程。那这地方我也是很推荐大家来胡志明市旅游的话呢，可以当做一个套装行程哦。那是不是很好奇我们到底会怎么玩、怎么吃呢？那今天呢，就通通跟着越南人一起去吃喝玩乐，看能玩出什么新花。那我们事不宜迟，马上出发吧 ，Let's go！ 大家看，这个就是我们在头顿下榻的饭店。这地方呢，宠物友善，可以带狗狗来玩。他们现在已经迫不及待在这里狂奔了，开心吗？一直跑。哎、欸，这里真的不错哎、欸。那它的外观就是长这样哦。等一下带大家进去 room tour 一下。那狗狗是可以跟我们一起住在里面的哦。带大家进来看一下哦，这是里面的样子，跟我一起开箱吧。它有沙发，然后就是在这里，这、就是客厅的意思啦。然后它的淋浴间就这样子，很简单，但是有干湿分离哦。那这里呢就是房间啦，那还有冰箱啊，小厨房，空间是蛮大的哦，狗狗都可以在这里走来走去。莫吉来。你看，嘿嘿嘿，来查呀。这样的一间的房间呢，一个晚上是60万越南盾，800多块台币而已，哎，超便宜的。那我们要出去玩咯，带他们在这里走，要把他们装进这个箱子啊，这样才安全哦。他带我们来吃这个，应该是鱼肉火锅，大家看一下哦，不知道好不好吃，一起进去看看吧。环境是这样子的、哦、很越式，大家可以来参考看看。这是鱼肉火锅吗？这个对啊、哦、那你帮我们点哩。那给大家看一下他们的 menu 哦，全部越南文哦，如果你们看得懂的话也是没有问题啦。奶茶呀，来了，这道是什么？啊，炸鱿鱼哦。 Milk sweet，这是什么东西？牛奶鱿鱼，我们来吃吃看。在头顿呢，就是要吃海鲜啦，沾一点他们的酱。嗯，很鲜哎，好好吃哦，而且口感炸得酥酥脆脆的、哦，很不错。来吃一点大的。好吃好吃，哎，火锅来了，你打开一下。哦，很多鱼肉哎，哎，不知道味道如何。然后呢，底下呢应该就是越南的那种酸汤啦，等一下来尝尝味道。不知道这什么鱼？红鱼哦，哇，我 first time eat 这个哎。
他们呢吃鱼肉呢也是沾鱼露哦，鱼上加鱼。我们来看看味道。哦，鱼肉超鲜超好吃，而且超 Q 的。但这鱼肉我可以每天吃吗？超好吃的，这超好吃哎。那这家我推我推，如果你来头顿的话，可以来这边。刚刚我有拍地址哦，大家可以来参考看看。那我们刚吃的那个鱼肉火锅呢，是40万越南盾哦，哎，大家真的可以去尝鲜看看。现在很晃哦，因为这个地方真的是很难去哦，我们要去特别的海滩。小编找的真的是越南人行程哎，我快要晕死了。这是哪里啦？越开越奇怪了，到底能不能到他所谓的秘境海滩呢？我们来找一下。我真的是很崎岖耶，这里我也不知道怎么跟你们讲。哇，你们看，哎，这里真的没有人呢。哦，小编是对的哦，太特别了吧。这地方如果我等一下 Google 看看它可能的地方在哪，我介绍给你们好了。如果你们一般来的话呢，就是在饭店前面那个海滩嘛，那那里是一大堆人，但是这里完全没有。哦，两只小狗狗跑得好开心啊！这里好兴奋啊！这里好像沙漠，真的没有人呢。好，来，我进来。我终于可以吃海鲜了。那我的越南朋友说他要带我来吃这一个，带大家看一下店名跟地址哈。找到这个，那我就期待一下到底有没有很好吃呢。哦，你看人超多的哦，那看来应该是有一点期待哦，可以期待哦。越南人的爱，这里好吃吗？这里好吃，很多人来。啊，贵吗？会不会贵啊？没有关系，哎，不错哎，这里的菜单有英文哦，所以呢，你们来也是 OK 啦，蛮方便的哦。那大家简单看一下，他们越南呢，就是都是用这种大冰块，然后他现在是在洗那个冰块，这样子我们喝下去的时候呢，感觉干净一点点。好饿啊！第一道菜来了，哎，这个感觉很像那个我们的菜包能，然后再加上哎，它这个是扇贝哦，哇！还有点这个，哎，这个是螺肉，然后呢，他们都会料理好啊，加一些调味，然后把它塞进去，所以呢，等一下呢会非常的好吃。这里的生蚝19000一个，大概20块台币多啦。但是你看，超大的，它生蚝是超大的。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哇，海鲜自由啦，这个超好吃。这是我们在头顿的最后一天，越南朋友终于要达成我的心愿啦，因为昨天没有吃到螃蟹，所以螃蟹在这里。你们看这么大只，哎，这么大只的螃蟹，然后有4只，你们猜猜这样多少钱？4只的话呢是52万， OK 吧，我觉得这么大只。办我护照3天回去了。对对对，哦，您是台湾人，是是是是是，对，咋？你要到胡志明市？对对对，胡志明大使馆里。大使馆，那、okay. 那也不少钱吧？我看。哎呀，愁死我了！我就是没有这边没有中国人啊。
有吧，很多呀，昨天我遇到的。咋成啊？能不能玩？他的那个 passport loose，然后他因为他 get drunk， 然后他要去。Passport loose， you go to the government of the 这里。对啊，他说把他说要去塞港哎。塞港大使馆 China Embassy。但要给他钱，他把他那个。对。他没有钱的。去啊，travel 哈。对他来 travel， 你来几天啊？我来一个星期了，差不多。一个星期啊？对，一个星期。然后昨天没有钱。然后你要去大使馆办护照吗？对啊，办护照，他们要他联系家里人，联系派出所。我们当地派出所就去我家。我不知道号码这个。要吗？十万。不是，他要去塞港哎。是啊，因为我也没有现金，是我越南朋友的。对对对。后来把这个经验发到粉专后，纷纷得到好意外的回馈。原来这个人游走南越各地已久，大家纷纷提供资讯给强尼。那就请大家跟我仔细看下去。等一下我们就要好好享用螃蟹大餐，然后呢就直接回家咯。这样的价格你们觉得贵吗？我觉得是算 OK 啦，跟台湾比当然是便宜太多了。那跟胡志明市比就麻烦大家留言评论帮我分享一下，比较一下啦，因为我有点忘记。讨论这个地方呢真的是适合来胡志明市，如果四天啊五天的人来一个套装行程，一日来回啊两天一夜啊都没有问题哦。那本来这个主题呢是想说让越南人带我们去看哪里有好玩的好吃的，但我觉得大部分都吃的，所以呢也是就这样给你们参考啦。那头顿的分享影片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如果你喜欢的话呢就记得按赞订阅分享，大家拜拜。这地方都是海边，这样子吃饭真的很惬意。